来，接下来我们呢要来设定的就是碰到障碍物的时候呢，它会出现音效。好，那刚刚呢，我们呢都已经花了一些时间呢，找到了这些音效老师呢在这边找到7种音效好，那接下来我们回到程式区来回到这个程式区，主角的程式区好，点一下主角球，它的程式区好，那我们呢音效呢在哪边呢我们来看一下，先看第一个好，碰到红色的呢，是不是它就要开始播放声音？好来，声音在哪边？在这边。OK 那你要播放什么声音呢？来，第一个呢，我们拉过来这边碰到红色的我们先来播放一些声音。那你的声音呢？你刚刚是有这么多种声音，从第一种声音来好了Computer 的这个声音，我们试试看好，点一下红色的绿旗，点一下，记得主角这边要按一下我们看碰到红色有没有声音好，是不是就这样子？那同样的在第二个球棒的部分呢，一样可以播放声音，是不是？那播放什么声音呢？就第二个嘛我就示范2个就好了好，我们看一下按停止，按绿旗好，点一下主角，好，红色的呢，通过有点难好 ，OK 那你们自己去试试看，把剩下的障碍物的声音呢去把它做完设定做设定到那个成功这里也有加这里也有一个成功的音乐好，先把这些音效呢都把它放进去好，开始动作。